吃下的第一口没有那么的齁甜，它是一股很清甜的味道。女孩子的话，不是说女孩子要经常吃蜂蜜喝蜂蜜吗？我奶奶专门给我买了，让我调养一下身体的。辣死人！
有点腻了。它终归还是糖类嘛。有点红了，是嗓子。不要这一口吧。像一个奶酪一样，奶油嘞，奶油像个奶油，奶油像个奶油。哇，真的不知道，好吧，你们看不到我们这边，我们这边已经开始出现夕阳了，因为我现在拍摄的这个时间是下午的7点半。好，该吃吧。海南的夕阳真的非常好看。OK， 吃完了。掉了。嗯。